李长寿最近其实一直想找超级天兵有情玄雅聊聊天，没有其他理由，就纯粹只想看望一下同门师妹。但是有情玄雅不是在闭关的状态，就是在去斩妖除魔的路上。他的名声越来越响亮，斩妖除魔的画面被其他的天兵用留影球记录下来，不断的投放到五部洲之中，出现在天庭立在各处的大铜镜上。这就是天庭软实力的提升。龙吉最近不怎么见人影，听他说呀，似乎是要闭关，让自己努力的长大一些，脱离少女的样貌。这让李长寿随手准备的几箱子计谋作业只能够继续压箱底儿了。天庭此时已经步入正轨，各处都在快速发展。原本有些荒芜的各处云海仙山，此时增添了许多仙人之影，一片欣欣向荣之势。小琼峰上突然听灵娥传声道了一句：师兄，我表姐他们来了，你忙这边不用过来，我去应付他们一二就好。李长寿的心神挪回本体，仙石自是早已经观察到了山门处那10数道身影，只是此前并未多注意。一座华美的车辇悬停在云路上，其内坐着一位面容还算是英俊的青年道者，天仙境前期修为，道基有些虚浮，此时正深情款款地注视着身旁的女子。就在青年道者身侧坐着一名戴着面纱的俏丽女仙，应当就是灵娥的亲戚了。他们来找灵娥是有事相求吗？看样子不是，不然不会在车辇之中不出。且看那女子的面容带着几分傲意，李长寿大概懂了。想了想，李长寿留了一分心神在灵娥身上，叮嘱塔爷与齐姨帮忙看紧点，就不再多管。随之李长寿的心神落归天庭，指道人驾云去了凌霄宝殿，按原本的计划去玉帝陛下那儿禀告红莲之事的后续进展。当玉帝听闻红莲破碎，也是禁不住皱眉，问道：截教之中藏污纳垢这般严重？玉帝沉吟几声：此事长庚你还是要注意一下。无知长庚你不想让道门折损太多实力，但天庭选拔正神也非小事。陛下请安心。李长寿做了个道揖，除却几位小神不愿他们遭恶的截教大弟子，其他定不会因私情而干涉天道运转。吾自是信长庚的，待紫霄宫议事，大节之事应当会明朗许多。对了，长庚，到时你可愿跟吾一同去紫霄宫中？小神自是愿的，但老师让小神陪着一同过去。无妨，反正都是去紫霄宫中，我还能跟太清师兄抢人不成？啊，多谢陛下体谅。反正也抢不过。玉帝叹了一声，问起了李长寿这一次血海相助截教夺红莲有没有什么新奇事儿。李长寿整理了一番思绪，挑了一些玉帝不知发生在修罗古城之事，慢慢讲了起来。说的是轮回塔定暂不战，三教师兄齐寻莲，怎料肾气难寻见，道心入梦遭危难。修罗公主赐一剑，老君青牛思了凡。红莲终归必犹艰，教主一世难有权。玉帝听罢自是感慨连连，点评说那冥河老祖不知死活，那修罗公主倒还是有情有义。这一位三界主宰又问李长寿，兜率宫的牛动了凡心，他要不要表示表示，给一个封赏，或者是给一块青牛之针的牌坊？李长寿连忙劝阻，连说不必如此。青牛这个事儿啊，始终还是要低调一些，毕竟现在也说不准到底以后会怎么发展。只要一想到独角兜大王跟牛魔王很可能并不是同一头牛，李长寿就隐隐有一点小期待后续阿牛和阿善的故事走向了。凌霄殿内，玉帝与李长寿闲聊一阵，给李长寿派了一个任务。长庚，近日云华似乎有些闷闷不乐，你且去帮吾看望他一二。李长寿自然是答应了下来，想着那云华仙子
或许是挂念杨戬与杨禅，离了凌霄宝殿后，就驾云朝着瑶池而去。不同于原本李长寿所知二郎劈山的典故，云华仙子并未被镇压在桃山之下。在瑶池边缘有8座山岳，其中有7座呈北斗7星方位排列，自身组成一座大阵，拱卫着镇压云华仙子的仙山。为了防止传出不利于杨戬成长的言论，李长寿大多时候避而不见。这一次玉帝陛下下旨，李长寿也顺势过来看望一下云华仙子，心底也能有个谱，有点数。杨戬之事上，这就是自己的底牌。驾云飞进瑶池附近，云路上遇到的仙子们也比20-30年前多了许多。但凡天庭之人，自是都认得水神尊驾。但凡见到了李长寿的身影，远远近近都是欠身行礼，一眼看去也是颇多玩味。行到云华仙子被关押之地，李长寿并未进去，只是在入口处瞧了眼其内的布置。这山体内被掏空，布置成了一片小洞天福地，玉树金台，暖阁生香，被无情镇压在此地的云华仙子，除了不能够踏出此地半步，可以在各处随意活动，自身没有半点禁制。甚至还有6名侍女在旁边照料，没事了还能够抚琴弄箫。论镇压，哎呀，李长寿对云华仙子传声言说几句杨戬与杨禅近况，而后便摆了摆拂尘，对守在入口处的天兵天将正色道：“尔等定要严加看守，切莫大意。”诺。众天兵天将立刻低头答应。李长寿满意的点点头，不等云华仙子冲出阁楼，已经是驾云离开，回往水神府。行至半路，李长寿的心底灵觉轻闪，突然听到了一个让他感兴趣的词汇：石矶娘娘。李长寿整理着先时捕捉到的讯息，心底泛起些许画面，却是黑池峰上刚刚发生的情形。水潭边竖着几张矮桌，侧旁挖出细细的水渠，做成了曲水流觞。不远处还摆着几样乐器。灵娥为东道主，九羽狮在旁作伴，而在2个人对面，那对做客的道侣此时正手挽着手，你侬我侬。灵娥此时伪装了一下容貌，让自己显得普通一些，且修为境界也用龟息平气诀做了几层的伪装，表露的是真仙之境，与他表姐相当。就听那蒙着面纱的女仙柔声道：“我有幸拜得石矶娘娘为师，虽只是传了点道法的记名弟子，但也算有了一份根脚。娥啊，你不如随我一同回去，你我是姐妹，又是仅有的亲友，当修道路上结伴而行，我自会保你丹药灵石无所缺，还可为你寻一位不错的道侣，互相扶持修行。你在此地做个弟子，唉，着实难以出头啊。”九羽狮低头忍着笑意，灵娥那张俏脸怎是一个尴尬了得。丹房前，李长寿仔细地想了想，慢慢地站起身来，先稳一手，尽量减少暴露的可能，拿出自己此前从没有用过，其实也可有可无的法宝——容貌。当师兄的，既要能为师妹出头，更要能为师妹撑腰。就这，还想拐走咱家灵娥？李长寿嘴角一撇，转身走向丹房角落，解开身上的道袍，拿出了一只尘封多年的木箱。起战袍。袍是什么袍？白锦金纹绣鹤树领袍。靴是什么靴？暖玉画线黑底踏云靴。环佩束腰自不可少，流云发带断不能缺。一只灵宝玉壶做装饰悬挂腰间，绑起了袖口对称到不差丝毫。取一只储物用的后天灵宝玉扳指，随便注入些许功德，让这玉扳指化作后天功德灵宝。上面时刻泛出的少许宝光，只是为了表明这不过是家里普普通通的储物法宝。
撤掉自己容貌之外的3分伪装，李长寿迈步出了丹房，将对外显露的修为境界调整为天仙境后期，淡定地飘向黑池峰。水神来撑腰了。黑池峰上，李长寿驾云缓缓飘来，先时听着那边的对话声，并没有急着进入黑池峰大阵。灵娥的这位大表姐当真是一言难尽呢。修行讲究的是法财履地，你已成了仙人，按理说可以出师。表姐在这边虽然是在3000世界，不在这5部洲之中，但也算一方修行的好去处。你是人教道成弟子，这点也能得不少好处呢。表姐，这个瞧你在这山中过的，都有些灵光不显了。你用这个试试看，这个是用万年份的南海灵棒宝珠碾成的宝药，可让你的肌肤更水灵呢。那个……灵娥一阵无奈，她此时展露的不过是伪装，因为今天有南仙在场，肯定不能够露出真容，增加给师兄添麻烦的可能性。跟表姐一起回去吧，你这个风头连个像样的屋舍都无。这位仙子，一直低着头的九羽狮此时却是有些忍不住了，他抬起头来，目中带着少许无奈。有时你所见不过是旁人想让你所见。那戴着面纱的女子笑道：刚才还没问，您是娥的师叔，可是修行出了差错？在这峰上，我资质确实是最低的，并非修行出差错。于是师叔莫要这般言说，你才入门不久，修为进境已是不低了。随之灵娥蹙眉：表姐，你这般言说我门中长辈，是否有些过于失礼？是。那蒙着面纱的女子不以为意地笑了笑：在这里给羽师道友赔礼了，我说话有些直，你莫要往心里去。灵娥嘴角一撇，板着小脸：表姐，你今日真是来看我的？当然。那蒙着面纱的女子拿出一把小巧的折扇，在手边轻轻晃动。除去来看你，我还来此地作甚？你拜师不久，我就得了仙缘，拜了师傅。此前一直沉心修行，鲜少外出走动。这几年我也算时来运转，修得真仙，又有幸听高人讲道传法，更是遇到了修行结伴的道侣，法财履地俱备，这才想来寻你，带你回去一同修行。灵娥摸着下巴一阵琢磨，突然问道：当真？大表姐眯眼笑着：还能骗你不成？你在这里并不如意，我身边也缺个提起之人。感情是要我们灵娥去做你侍女？侧旁一直含笑不语的南仙此时皱眉：这位道友莫要误会了，彩瑶身旁不缺侍奉之人，他修道至今只有灵娥这一个妹妹修道有成，我们这次来就是想接她换个更好的福地修行。贫道不才，在一方也算有些积累，家父前些时日更是加入了如日中天的仙盟。这南仙言说之中，对着空中拱了拱手，言道：真说起来，家父与当今天庭水神大人也曾有一面之缘，而今大劫已经开始酝酿，我家中也算安稳，自是能给灵娥更好的修行环境。表姐，我在这里如意得很，哪里都是不愿去的。不过还是多谢你们这般美意啦。灵娥，你还是跟小时那般，总是这般要强。灵娥妹妹，道友还请收回这般称呼。你的道侣是我表姐，我与你并无任何关联。南仙顿时有些下不来台面，大表姐眉头轻皱，低喝：你这是如何跟自己姐夫说话呢？灵娥的目光瞥向侧旁，淡定的道：我都修道成仙了，莫非还要遵循俗世那套俗礼？灵娥，你如今怎得如此无礼啊？
彩瑶啊，你莫要生气。南仙阻拦住大表姐，目中有光芒绽放，注视着伪装了数层的灵娥，赞叹道：当真不愧是大教道成的弟子，气度果然不凡。是贫道有些唐突，在此地赔礼，稍后定要自罚3杯。此时这南仙绽放出了少许天仙境的威压，整个人坐得笔直了一些。九羽师的额头微微见汗，灵娥抬手摁住他的手腕，本是想直接显露道境反威慑回去，仔细想想还是忍了。要低调，不能给师兄惹麻烦，把这2个家伙打发走就算了。本仙女那么多年的文字经，那可不是白抄的。于是灵娥露出了职业的假笑，准备接下来只用对对啊是的呢这3句话来应对这一男一女。正此时，忽听侧旁有清朗的嗓音传来，却是吟了一首诗：桃花坞里桃花庵，桃花庵里桃花仙，桃花仙人种桃树，又摘桃花换酒钱。灵娥抬头看去，小嘴微微张开，那一声哇被分解成了长长的哇哦。九羽师也是看得愣了，却是第一次见这般模样的李长寿，只觉得整个黑池峰都变得明亮了许多。又突然警醒，想起了自己师叔的身份，扭头看向侧旁，大表姐一双凤眼都看直了。他只觉驾云飞来的这男仙身形挺拔，面若冠玉，剑眉星目却不显锋芒，面颊棱角分明却不增锐利，反倒是嘴边挂着的淡淡笑意，能让人心境平和，旁无杂念。有诗赞曰：本是渡仙稳重客，忽作太清圣人前，天庭仙神他守卫，3教大仙俯仰间，圣母宫中自高坐，必由玉虚随意安，江城星君号太白，人人唤作稳中仙。